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我邻居刘阿姨，她是一位退休的老中医，和我们分享了一个治疗咳嗽的偏方，这是她亲身体验过的，效果非常好。希望这个偏方能够帮助到更多有同样困扰的人。去年刘阿姨因为感冒咳嗽了很久，吃了很多药都不见好。后来刘阿姨的家人按照了一个家传的偏方试了一下，没想到第二天就不咳嗽了。今年刘阿姨又感冒了，而且咳嗽得很厉害。刘阿姨马上又用了这个偏方，结果又一次的神奇的治好了咳嗽，所以她想把这个偏方分享给大家。他说希望你们也能够受益，当然不敢保证每个人100%有效，因为毕竟每个人的身体体质情况不一样。他说身为一个退休老中医，他说这些食材对身体是没有害处，不妨都可以试一试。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一个新鲜的柚子，新鲜的柚子营养非常丰富，富含蛋白质、维生素、钙、铁、磷和人体所需的其他营养物质，美味口可，深受许多人的喜爱。然而很多人在吃柚子的时候会把它的皮摘下来直接丢掉，殊不知柚子皮的营养价值是比较高的。那柚子皮的功效和作用具体有哪些呢？第一，可以理气化痰，止咳平喘。柚子皮有化痰止咳之用，有很好的润肺的作用。要注意的是，出现肺热咳嗽，比如咳黄痰伴有口干咽痛的时候，可以吃点柚子止咳化痰。第二，预防感冒，缓解便秘。柚子皮挥发精油，与红茶煮的时候可以去寒发汗。第三，改善血液循环。柚子皮中的柚皮素可以帮助增强血管弹性，促进血液循环，有助于降低血压和改善心脑血管健康。第四，抗炎的作用。柚子皮含有一些具有抗炎作用的成分，比如柚皮素、异柚皮带等，可以减轻炎症反应，缓解关节炎和其他炎症性疾病的症状。第五，消除积食。将适当的柚子皮切成丝状，和水一起熬煮，代茶饮用，可以助消化食欲、通气的功能，适合宝宝喂食、滞留消化不良等等。第六，抗氧化的作用。柚子皮富含多种抗氧化剂，比如黄酮类化合物和维生素 C， 这些物质可以中和自由基，减轻氧化应激，保护细胞免受损害。七，促进消化。柚子皮含有柚子苷，这是一种能够促进胃肠蠕动和增加消化酶分泌的物质，有助于改善消化功能，缓解胃胀和便秘等消化不适。柚子皮清洗干净，用剪刀把它剪碎。剪碎好的柚子皮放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20克的山楂。山楂具有助消化的作用，这是众所周知的。但是关于山楂的功效，我们不知道还有很多，比如我国1/3的中成药里面均含有山楂。由此可见，山楂具有非常高的药用价值。第一，可以平喘化痰。山楂中含有大量能够有效抑制细菌的成分，这样对于一些拉肚子还有腹痛的情况就能够很好的解决。除此之外，山楂中含有的物质能够起到平喘化痰的作用，所以说如果身体出现了咽喉不舒服的情况，服用山楂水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第二，活血化瘀。在中医中，《实践本草》中记载，山楂具有化血快、气快、活血的作用。山楂泡水喝，对于身体还能够起到活血化瘀的作用。女性因为经血不畅出现的痛经，经血中有血块，不妨使用一些山楂，能够很好的降低出现痛经的可能。第三，防治癌症。山楂水经常服用，还具有防治癌症的作用。
这是因为山楂中含有的杜金素这个化合物对于癌症具有很好的防治作用。第四，促进脂肪类食物消化。山楂中含有的结脂酶对于脂肪类的食物具有很好的消化作用，有效的促进身体中胃液的分泌，这样就极大的提高了消化能力。身体中的消化能力好了，那么吸收能力才能够提高，这样身体才会越来越好。接下来再准备适量的玉米须。玉米须是指玉米的头须部分，是玉米植物生长过程中形成的花药部分，也是种子被包裹的部分。它的形态细长柔软，呈现出金黄色或者微红色，是一种很常见的中药材。玉米须具有清热解毒、利尿消肿的好处。第一，玉米须有清热解毒的功效。中医认为玉米须具有比较强的清热的作用，可以清除体内的热毒，降低体温，达到止咳化痰，改善发热、口渴、感冒等症状。第二，玉米须有很好的利尿作用，它含有大量的植物粘液和维生素 C 等成分，能够刺激肾脏排尿，增加尿量，从而有效排出体内废物和毒素。因此，玉米须经常被用于辅助水肿、尿酸、肾结石等症状。第三，玉米须还可以帮助抵抗炎症和感染，减轻皮肤病、咽喉炎、消化道炎症等疼痛和不适。第四，玉米须还具有消肿的作用，它含有多种活性物质，可以增加尿流量，促进体内多余的水分排出，减轻浮肿和肿胀，对于患有水肿、风湿等问题的人来说特别有益。玉米须清洗干净，放入盘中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把这几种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按花茶的键煮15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非常感谢。15分钟之后，这一个止咳水煮好了，直接倒出来杯子里，然后等稍微晾凉的时候，加入1勺桂花蜜或者蜂蜜。桂花蜜有润肺、消炎、祛痰、止咳的功效。桂花蜜中的葡萄糖、维生素、镁、磷、钙可以调节神经系统功能，缓解神经系统，促进睡眠。而且蜂蜜本来也是一种很好的天然食品，可以润喉止咳，还可以增强免疫力。柚子皮、山楂、玉米须还有蜂蜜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你喝完之后，你会发现你的咳嗽明显减轻，甚至消失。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